今年保行宫所办理的普渡仪式，县议员许树霞也到场参与仪式，为地方祈福。看到普渡仪式在庙方与信众的用心规划下，更加盛大隆重。许议员对他们的用心也给予肯定，也希望借由仪式的办理，能够保佑地方事务一切顺利。可能咱嘛真济，咱遮在地，咱遮所有诶啊村民吼，嘛办济咱遮贡品吼，来甲保仪宫这个现场吼，啊由咱个村长甲咱遮所有啊领导委员吼，共同伫遮做咱遮啊普渡诶这个啊拜拜。保仪宫目前嘛是咱地方吼真重要一个信仰中心，啊嘛借由咱遮普渡诶这个拜拜吼，哎凝聚了我们在地的这些乡亲的这种凝聚力吼，所以说伫遮嘛刚刚讲空云村今天嘛非常诶温暖，啊嘛借由今天的一个祭拜一个拜拜嘛，唔盲讲啊咱普渡宫吼。当保庇着咱这啊四界吼，咱遮所有信众吼，拢会当事事平安吼，啊风调雨顺啊，大家伫咱的心理上会做较真顺心。鹿谷保行宫供奉着常馈祖师，是地方上信仰中心之一。这次庙方办理普渡仪式，县议员吴瑞芳也到场，诚心为地方祈福。吴议员除了希望透过仪式帮助地方平安顺遂外，也向常馈祖师祈求保佑地方国泰民安、风调雨顺。咱的乐公吼，保应宫吼，啊，今仔日伫做普渡吼，啊，今仔开香吼，三点开香吼，啊，伫遮咧啊，咱保应宫咱的迄个祖师公吼，会保佑大家安尼吼，信徒吼，啊，七月时吼，啊，大家安尼平安顺遂吼，啊，国泰民安吼，风调雨顺。议长何正峰也期盼借由这场保行宫普渡仪式，在信众们的诚信祈福之下，地方上事务都能够平安顺遂。记者卢玉凯，鹿谷采访报道。